海贼王里那些从早期沿用至今的钢铁设定。海贼王连载26年，早期的一些东西或削弱或改变，甚至是消失，这也再正常不过的事情。不过依然有很多很重要的、很有趣的东西完美保留了下来，一直沿用至今，为人津津乐道。一、悬赏令。悬赏令堪称是海贼王里最伟大的设定。还记得司法岛篇的 CP 倒立值，直到陆奇卡库新篇章出现在弹尖岛的时候，都没敢再提这件事儿。倒立值和战斗力无异，如果倒立值这东西存在，海贼王的战斗力顶上战争就崩完了。但是悬赏金不一样，除了极个别的有一点出入外，绝大多数人的悬赏金和一个人的战斗力有一部分关系，但总归是实力、影响力、威胁程度、残忍程度等等的综合体现。而且七武海会冻结赏金，这招真的绝了。悬赏金的价值它不确定，也不容易崩坏。最重要的是有足够余地让尾田连夜改，而且还改得有理有据。数值虽然可以有零有整，不过就是个参考范围，让你参考，不把话说死。所以至今罗杰的55亿6480万依然是行业标杆，海贼王至今无人超越。从最开始到现在，每次赏金的更新都能成为里里外外大家的谈资。二、名刀，这也是个老设定了。早在罗格镇索隆买刀的时候，凉快刀50弓，大快刀21弓，无上大快刀12弓，以及腰刀都划分清楚了。名刀的设定一方面和索隆绑定，索隆真的是开局一把好刀，其他的全靠捡。每次索隆拿到好刀都会感叹可以，这次又爆了个好装备。还有就是大佬配名刀，鹰眼的黑刀叶，白胡子的丛云切，罗杰的艾斯等等，都会让人觉得逼格满满。不过至今无上大快刀都没有全部出现，这个设定依然保留着悬念。三、生命卡。在阿拉巴斯坦，生命卡的设定首次出现，艾斯给了路飞自己的生命卡。海贼王里的伏笔有很多，而生命卡的伏笔出现率印象中是100%。除了艾斯这个，娜美用罗拉给的生命卡震慑霍米兹，被熊拍飞的草帽一伙都有雷利的生命卡用于集合，只不过后来时间从3天后变成了2年后。杰克用卧底看侍郎的生命卡找到相主，得到之后，路飞把生命卡分给了萨博、草帽大船团、贝拉米，这些人最后一定也会到场帮助路飞吧。四、电话虫。这个小东西出现的很早，路飞打完阿龙后就出现了，后来各种各样功能的电话虫陆续出现，又有了更精致个性的私人电话虫。和之国还有当地特色的电话罗，这些小玩意儿戏份不多，但戏很足。如果海贼王里突然没了电话虫，会总感觉缺了点什么，他们已经和海贼王的世界密不可分了。五、地之一族。早在路飞首次悬赏的时候，风车村的村长说了一句耐人寻味的话，算是给地之一族定了基调。在途中不断有人加深这种设定，朵莉尔姨娘、雷利、大妈、克拉松还有世界政府都对地之一族反应强烈，甚至被称为神的天敌。罗也对自己名字里的地产生好奇，想必当年把地之意志托付出去的那个人一定干了什么了不得的事情，非常壮烈吧。六、历史正文。在阿拉巴斯坦，历史正文和古代兵器的设定一并出现，这种戏份不多的破石头却关系到海贼王里最重大的3个结果：古代兵器的下落、空白100年的真相，以及如何到达拉福德鲁。七、恶魔果实。说实话，在这个霸气为王的时代，恶魔果实被削弱的已经不成样子，不过它依然是海贼王里最长久核心的设定。而且黑胡子海贼团肩负着果实派的使命，只要黑胡子还活着，那就要对果实能力的对拼环节保留一份希望。八、职业与定位。海贼团的风格大概可以分为2种，一种是路飞、红发、罗杰这种船员会担任自己拿手的职位，航海士、船医、厨子、历史学家什么的一应俱全。还有一种，当然私下里他们可能也有自己相应的职位，但表面上会有头衔，比如像是百兽团的3灾6子，大妈团的将星，民歌团的花色干部，黑胡子团的1到10号船船长，白胡子团的1到16番队队长，也算是一直以来有小小仪式感的一种设定。9、势力框架。在动漫31集七武海被首次提及，227集3大将被首次提及，314集4皇被首次提及，这是海上最强的3大势力。虽然这些头衔下面的人会不断更迭，七武海前后有11位，3大将赤犬升任元帅，青雉辞职，藤虎绿牛顶上，4皇先是黑胡子取代白胡子，然后路飞巴基顶替在和之国落败的凯多大妈。不管如何更迭，这个位子总会有新人来做。七武海制度虽然被废除了，不过这也不算设定上的崩坏，个别七武海自己说的。下岗七武海们也没有因为制度被废除而被踢出势力框架，反而继续在大海上各自兴风作浪，依然是除了4皇和海军之外最耀眼的那批人。10、世界观。这才是海贼王里最稳的设定，也是尾田的拿手好戏。除了以上的几种设定都是世界观的一部分，海贼王里还有奇异稀有的动物，千奇百怪的岛屿，奇形怪状的种族，不同人身上有不同的特质，不同地方有不同的风土人情，在某一刻能改变世界的缘分相遇等等，这些东西从来都没有消失过。也因为对世界细致的架构，海贼王每一个篇章都能充满新颖的活力。总之，战力崩了，海贼王不会崩，这个崩了，海贼王才算真的崩了。海贼王里最有魅力的枭雄克洛克达尔，作为被路飞早期干掉的第一个大佬级别对手，多年基业毁于一旦，但在最终章他再次崛起，成为新时代的顶尖势力，就这一点不服不行。老沙进入形势险峻的新世界就一直苟着，看准时机东山再起。俗话说失败是成功他妈，老沙混到这一步并非简简单单，
阿拉巴斯坦并不是老沙第一次失败，早在与路飞相仿的年龄20岁时，性别未知的老沙就已经作为新星在大海上声名鹊起了，很快被世界政府邀请成为七武海，然后去挑战了白胡子，以惨败收场，以至于过了很多年，老沙依然对白胡子如此执着。关于这个原因众说纷纭，也衍生出了非常合理的梗，比如白胡子拿老沙当鱼钩钓鱼，这样心高气傲的老沙即使过了20-30年也耿耿于怀。多年后，老沙操控阿拉巴斯坦的时候，早已算是见过大风大浪并沉淀出谋略和野心的大人物了，所以即便被初生牛犊不怕虎的路飞击败，其实老沙心态还是非常平和的。手下来监狱里救他走，老沙则是平静地点了根雪茄，拒绝逃走，随后被转送至推进城。老沙可以说是枭雄里面最喜欢用脑子的，也是很随性的，就这么灰溜溜的跑了。他可能觉得暂时没有任何意义，也不想那么干，直到再次遇到路飞，老沙一笑泯恩仇，逢人便撒气不离大拿的老沙，看起来居然那么的通情达理。被初出茅庐的毛头小子打败的耻辱，并没有让老沙感觉到愤怒，反而他觉得眼前这个草帽小子将是开创新时代、搅动大海格局的人物。老沙不想当这趟顺风车的乘客，他想当这趟车的司机，并开动它。时机已经成熟，是时候在乱世中再次惊艳世界了。不得不佩服老沙的眼光和格局。从推进城出来，老沙就已经开始下棋了，而且是一盘大棋。当巴基的传奇经历被海军曝光，其他人都在对巴基冷嘲热讽，只有老沙是若有所思。不光是老沙沉稳冷静，他那时候就已经看上了巴基的霸王色运气和忽悠人的能力，为之后老沙借钱给巴基开公司埋好了伏笔。在顶上战争中，老沙成了战场上最忙的人。白胡子、战国、赤犬、鹰眼、明哥又怎样？喜欢打高端局的不只是小马哥，克洛克、五五开、达尔只是不轻易显山露水而已。当然，这里面可以揣摩的就是老沙和明哥、鹰眼的会面。明哥当时邀请老沙共谋大业，老沙为何不干？现在来看，老沙不是高冷，而是当时纯属看不上小明的创业模式。小明玩的都是老沙玩剩下的，说白了格局太小。后来老沙和鹰眼会面，老沙直言自己心情不好，不要惹我。至于老沙鹰眼之后忙里偷闲干什么去了，那就可以有诸多想象了。顶上转瞬即逝的高光后，老沙销声匿迹了，但还没有完全销声匿迹，因为每次登场都是只有一个镜头，那就是看报纸。第一任看报王老沙，他进入新世界在看，明哥的假新闻在看，路飞武皇了还在看。虽然老沙看似在安稳度日，实则他监控着世界的一举一动，并精心设计着。老沙身边的新小弟越来越多，这段时间他又住进了豪华的宫殿，他资助巴基成立了新公司，做雇佣兵服务，去招募各路强者。老沙作为第一个被踢出七武海的人，敏锐地反思并感知到七武海制度的漏洞，将来某一时刻必将废除，一直在等待海军的大动作，然后可以趁虚而入。所以创立十字工会，拉拢鹰眼，现在来看肯定不是头脑一热就去干的，不轻易抛头露面，躲在幕后运筹帷幄，可是老沙的绝活。虽然十字工会成立后，因为巴基那些极品小弟擅自发布了离谱的海报，引起了海军的高度重视，巴基稀里糊涂当上了四皇，出了点小意外，不过问题不大。老沙鹰眼身前多了一个拉仇恨的挡箭牌，也是再好不过。老沙的赏金是十字工会3巨头里最低的，但他才是真正的董事长，这似乎更符合老沙韬光养晦的做派。老沙就是在赛道上屡次摔跟头，还能一口气后来居上的人，所以不管老沙最后何去何从，他已经是足够牛批了。海贼王里最成功、最合格的枭雄，非老沙莫属。有事没事来一卦的霍金斯，在极恶世代中有这么一个比较特殊的人，除了日常面瘫之外，他的第一个特殊就是当各路超新星在香波地大吃大喝、大打出手的时候，他却谨小慎微的主动拦住了在餐馆闹事的手下，掏出一张塔罗牌说：“这就是你这衣服的命，今天运势不佳，不可胡来。”不知道的还以为这位半仙出门有看黄历的习惯。这位半仙就是有着稻草果实能力的超新星霍金斯，当时悬赏2亿4900万，仅次于基德路飞，位列第3。这第二个特殊是，当别人还停留在拳打脚踢、舞枪弄棒、刀剑相向的时候，而霍金斯每次却异于常人的沉稳。遇事之后茶水倒满，先来一卦，牌好就打，牌烂就跑，跑不过就投降，靠一副牌和甩锅的能力混得游刃有余，保得全身而退。要不说霍金斯高端大气上档次呢，这大数据云计算玩的那叫一个溜，外加上帝10连抽，可谓是半仙一倒，生死难料。可以看到霍金斯小时候就有占卜的爱好，8岁那年算的29岁会遇到一个黄袍加身、餐餐都有大鱼大肉为伴的贵人。我信你个鬼，你个糟老头子，坏得很，算得真他妈准。所以第3个特殊就是在别人遇到萌萌的大将黄猿时，都是脚底打滑，额头冒汗，霍半仙是不哭不闹不害怕，不打不骂先算卦。不仅如此，还敢无视黄老爷子的问题。接下来霍金斯就把牌铺开，就在那儿算，战败率100%，表面稳如老狗，内心慌的一批。逃脱率12%，这个好，看来黄猿下班早，拖到下班就能跑。挨了黄猿的光速踢后，就开始坑人时刻。要说这稻草果实的嫁祸能力，简直是卖队友神器。黄猿这一顿刷刷刷，差点把霍金斯的命全废了。
又有无辜的生灵被坑死了，不要孤单，不要沮丧，我们尽早让桃之助也下去。之后黄老爷子喜闻乐见的日常断技能，香波地这会儿霍金斯几乎都是把伤害嫁祸给了路人甲、炮灰乙。卡文迪许的队友伤害捆几条铁链子就能解决，但霍金斯这个伤害转移，哪天挨到谁身上谁也说不准，只能认倒霉了。敢跟着霍金斯混的都是勇士，所以说基德希拉俩兄弟是心大的一批，敢跟霍金斯组团，还是组团去打红发。基德这是嫌胳膊断的还不够多，别看霍金斯面瘫，不管是见了大将还是进了女浴场，都是脸不红心不跳，唯独见了吉尔玛的战斗服跟德雷克两个大老爷们莫名其妙脸红了起来。加上之前原地解说的罗，这三个北海的小迷弟三人组属实是无比羞涩，完美演绎了男人的快乐往往就是这么简单且纯粹。那些放走了路飞还暗自高兴的对手，在一路的冒险中，路飞曾经多次绝处逢生，溜之大吉。说他开挂，调侃归调侃，但很多事儿路飞要么该做的都做到了，要么是沾亲带故。很多对手本质上都不坏，内心认可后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不再纠缠，也再正常不过。不过这些对手有演的自然的，也有不怎么会演的。说到放跑路飞，那绝对少不了黄猿。黄猿是卧底这个老梗，根本都不需要解释，便自带说服力。香波地那会儿，黄老爷子最后划水摸鱼那态度，怎么看怎么像是跟熊和雷利事先串通好演了一局似的。如果这个还不够明显，顶上战争最后，黄猿亲自让路飞他们给溜了。黄猿就当着赤犬的面说，这要是都能给他们跑了，那只能怪他们的运气太好了。听听这话，脸上还略带一丝笑意，不知道是高兴还是戏谑。旁边的赤犬头破血流，一言不发。如果实力允许，赤犬真的想原地掐死衣服微脏的黄猿。老实交代，你的见闻色是不是蒙基地龙教的？还有时任七武海的熊叔叔帮侄儿合情合理，不仅瞒着世界政府放走草帽团，还帮龙检验了一下路飞伙伴们的质量。香波地群岛上又送他们去各自修炼，最后深藏功与名。熊本来很温柔，只是被改造了才冷冰冰。其实当时熊那仅存的一丝意识里，应该是无比欣慰的。还有青雉，在司法岛路飞突围后也并没有脱离险地，附近的青雉只要来个 SA 击，一个都跑不了。但就当被涡流扰乱的海军重整旗鼓，准备追击的时候，青雉说不用了，这次是我们惨败。后来卡普来历练自己的孙子，青雉干脆抱着个躺椅，跟没事人一样在甲板上打瞌睡。青雉可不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他是俩眼都闭上了，还戴上了眼罩。草帽团用风来爆破溜之大吉后，来看海军们的反应。卡普和科比太明显了，一个个喜笑颜开。青雉缓缓推开眼罩，也带有一丝欣喜之意，就差来一句路飞罗宾你们一路小心。最搞的是卡普最后说了句这下没办法了，被他们给跑了。青雉回了句没错，我确认过了。和黄猿那句只能怪他们运气太好，如出一辙。有一说一，大哥你躺在那儿可是一次手都没出过呀。不过动漫里青雉的话被删减了，不知道是不是为了保护青雉某革命组织上的身份。然后是斯摩格，他就属于不太会演的，为了还路飞的救命之恩，在阿拉巴斯坦网开一面，不继续追捕路飞，结果被路飞稍微挑逗了一下，斯摩格的脸就红得跟猴屁股一样。老沙战败后，海军这边由缇娜追捕草帽团，但被小冯给耍了。后来缇娜和斯摩格通话，往常脾气火爆的斯摩格听到路飞逃走后却如此平静，缇娜立刻就察觉到了斯摩格在暗暗高兴。斯摩格还在那儿装傻，看电话虫就能看出来，电话虫能模仿对面人的情绪，而这只电话虫双颊好像泛红了。斯摩格好歹最起码还演，还有人感觉连演都懒得演了，不装了，我摊牌了，我就是想放路飞走。这人就是藤虎。藤虎实在难以对尊老爱幼、单纯善良的路飞下死手，既能施法前摇，藏得离谱，再加上后来得岛人民冒死来拥护路飞，正好藤虎放海的理由也有了。不过这石头抬都抬起来了，箭在弦上不得不发，藤虎干脆砸了几条无关紧要的船，还直截了当的说，这就当是为你践行吧，草帽小子。藤虎还为自己自残双目而后悔，想看看路飞的脸，一定是长着一张温和的脸吧。藤虎还感谢路飞给政府擦屁股，真情流露之际，甚至都没有察觉，悄悄靠上来的战国都偷听到了。不过卸任元帅后的战国显然也转变了很多，对藤虎的做法也是挺支持的。还有泽法，他和路飞酣畅淋漓的打了一场，他放走路飞的原因和上面还不太一样。在泽法看来，卡普和路飞的性格极为相似，卡普的好感加成，这一点多多少少会有。再就是泽法想要毁灭新世界，看似痛恨海贼，其实心底里更多的是对海军的怨念吧。当他遇到路飞后，泽法回想起谁当年还不是个有梦的热血少年了。路飞和其他海贼不一样，或者说路飞根本就不是个海贼。就这样，泽法选择和围剿上来的海军做个了断，让路飞他们重新出航去追逐梦想。一直以来，路飞决定打败的对手，那一定要把他揍飞。但卡尔有些不一样，两人在战斗上确实没分出胜负，都留着一口气，要打还能打。但卡尔却输得心服口服，你看到了更远的未来，往后一躺歇着了。两人彼此都是可敬的对手，互相认可，输赢也就没有那么重要了。不过在路飞成功逃离万国海域后，布磊将这个消息告诉了卡尔，卡尔的脸微微一侧，露出了发自内心的一抹笑。除了卡尔，
其他对路飞有这种奇特情感的人，大多都是海军。这也侧面说明，海军中不乏有能明辨是非对错、贯彻善良正义的好军官。海军可以称作是路飞的对手，但绝不是反派。这也是尾田处理得很细的一个地方，很好的平衡了这种善恶关系，让海贼王的世界更有人情味儿，每个人更加有自己独特的初衷和魅力。海贼王里把低配果实玩到顶配，把一颗高配恶魔果实玩废不简单，把一颗低配果实玩成顶配低开高走更不容易。海贼王里没有绝对废物的果实，只有相对的。乔巴的果实感觉可以排上号，乔巴的人人果实老百姓形态，这颗原味的人人果实如果人吃了会怎么样？连尾田都只能含糊其辞地说，人吃了可能会更好的当个人吧。动物系自带人形、兽形、兽人形3种形态，不过乔巴通过神奇的蓝波球扰乱动物系恶魔果实的变形波长，让这颗实在平平无奇的果实变成了它的顶配状态，加上原本的3种，可以多达12种变形，其中脑力强化可以叠加到其他形态上。就这样，乔巴50倍力打着几亿的价，100倍力打着几十亿的价，1000倍力将来还要干世界政府，还要啥自行车？卡二的诺诺果实，诺诺果实看起来很强，不过感觉完全是卡二本身赋予它的光环。诺诺果实可以是流体，但并不是自然系，完全靠卡二的顶级见闻色提前形变躲避攻击。诺诺果实可以类似于路飞的果实，但本身又不具备橡胶的韧性，这里包括强度、硬度、弹性，好在延展性尚可，所以卡二靠成熟的武装色软硬结合可以压制4档路飞，甚至卡二通过模仿技能用对手的方式虐对手。诺诺果实基本属性就是黏和软，有点像剧场版里的软糖果实或者卡里布的沼泽果实，在人均武装色的新世界，如果不是卡二这种人在用，真的很一般。明哥的线线果实，说实话线线果实并不垃圾，一根线有时候会非常锋利，但既然要把听起来不是特别强的果实玩出顶配，那完全靠想象力。明哥给线线果实赋予了最大的可能性，控制、移动、防御、分身、超远伤害、大范围伤害，还能给自己做手术，技能非常全面。明哥还会把霸气附在线上增加攻击力。最搞的是明哥踢藤虎的时候，当时感觉明哥觉得自己能跟藤虎6-4开，但是当明哥往藤虎头上放寄生线的时候，我错了，明哥起码觉得自己能跟藤虎9-1开，明哥是那个9。克利架的饼干果实，这种听起来像是种开宴会的果实，愣是把刚刚经过德雷斯罗萨洗礼的路飞拖在诱惑森林里11个小时。饼干果实通过消耗体力来制造大量的饼干，果实怎么样先不说，但克利架看起来起码他得有8个腰子才玩得转。然后饼干果实拼硬度不如乔兹和巴托，不过也先后让怪僧和路飞吃尽了苦头，量变产生质变嘛，路飞吃又吃不完，打又打不进，如果不是有娜美的帮助，路飞不被溜死也得被撑死。大妈的魂魂果实，修女的果实怎么把大妈夺舍了还是个伏笔，不过魂魂果实看起来更像是个开宴会的能力，标配的功能除了能把家里变成玩具总动员之外没啥大用。要说攻击力，布鲁克的黄泉果实、天克魂魂果实一秒秒一堆，但是大妈的那几个魂器厉害，前提是注入大妈自己的灵魂才有高级霍米兹的强度，大妈的魂器和低等霍米兹有天壤之别的差距，这就跟能力者本身的气魄和实力挂钩了。路飞的幻兽种尼卡形态，路飞的果实感觉也是低开高走，早期的尼卡果实、橡胶果实只能说是奇特好玩，但不是那么的强，处理一些小喽啰是手拿把掐，遇到高手开局挨秒已是常态。之后有了2、3、4档的变档，再之后有了尼卡果实的觉醒，且是800年未觉醒，这个上限是真的高，但还是被路飞给玩出来了。3系果实里面，自然系和动物系起点比较高，相对好开发，超人系低开的太多了，所以想开发到顶配还是很难的。总之在这个霸气为王的时代，想把果实开发到极致，还是必然离不开霸气的加持。海军大将们春游式的出差经历，海军大将作为海贼王里的顶尖强者，他们出马不说见一个秒一个，但满载而归也不是什么难事吧。但事实恰恰相反，几个大将出差归来，几乎都是因为种种原因铩羽而归，就感觉他们出门做任务只是因为久坐伤身，纯属活动筋骨。大将们的正式登场一般都比较奇特，像青雉旷班后悠闲的骑自行车出来，吴老星当时满院子找代号青雉的人，这才知道原来这位在海上骑自行车的神人就是传说中的海军大将。说大将们每次出差都像春游，青雉还真是最接近来玩的人，当然调戏一下罗宾，见见草帽团也是规划内的事儿。青雉一只手伸进海里划划水摸摸鱼，小小的展示了一下能力。海贼王本来到此就完结了，只是青雉比较喜欢养成，加上卡普那边和斯摩格那边的人情世故，包括自己这边的一些哲学考量，种种原因都有吧，挥挥手不说再见，就放过了草帽团。下次青雉跟卡普出来，这回真的就是春游了，躺椅上一躺就开始晒日光浴，啥事儿不管。纵观青雉2次出差的战果，一条上百吨的海王类，收获颇丰。相比之下，黄猿出差一开始有模有样，不摸鱼不划水，踩着炮弹入场，大将们一贯的奇特出行方式，叮当54香波地那么粗一根树，一脚就给干断了，在绝对实力面前，超新星们的花里胡哨就显得不堪一击。此时打道回府，黄猿的工资加奖金绝对是给安排到位的。
但是凡事还得讲究个人情世故。可以发现，除了极个别的，其他大将们还是非常懂人情世故的。他们可太懂了，太会了，张弛有度，收放自如。最后，香波地群岛上的超新星一个没抓，黄猿抓了500个小海贼回去交差了。但是事儿摆平了，业绩有了，抓海贼了吗？抓了。人情世故到位了吗？那绝对给照顾的明明白白的，没得罪任何人。流水的大将，铁打的黄猿，稳了一批，不是没有原因啊。赤犬倒是不讲什么人情世故，但是赤犬的出差风格未免也太高调了。一身大红不说，站在船头，人家800米开外就看得清清楚楚。捡了个人质波尼回去，后来还给他跑进了圣地。波尼现在应该是跟着萨博混了，这一趟几乎等于白给。2年期间，海军进行了世界大征兵，以后的出差任务那就交给新大将们了。赤犬看着新人藤虎踏实本分，脾气又好，不会顶嘴，温柔可靠，派他去了德岛处理退出巡辽的明哥。一开始藤虎也很轻松，问问路，赌赌国的，之后就有点搞笑了。整个海军被明哥和世界政府耍得团团转，七武海天龙人的身份就相当于一个红圈，明哥跳出去跳进来的。要不是藤虎有职业操守，加上出于很多原因暂时不想出手， BOSS 战也就轮不到路飞和罗了。所以藤虎基本上全场划水散步，这事儿跟老沙那回也有点像，亲自替斯摩格还了人情。这次藤虎感谢路飞帮助政府收拾烂摊子，为路飞送行。赤犬直接让空手而归的藤虎别进海军本部，藤虎也不是软柿子，不进就不进，估计到海贼王完结藤虎都不会进去了。藤虎现在又出差了，和之国那边就派了绿牛过去。森森果实的绿牛的出行方式也很奇特，背后长了一个类似竹蜻蜓的能让自己飞行的花朵。绿牛这回出差显然就是双方两败俱伤，自己渔翁得利去了。但显然草帽四巨头在远处看得兴起，根本没有把区区一名大将放在眼里。绿牛先把可怜的晋奎因给吸成了人干，随后遭遇了赤鞘武士大和陶之助的第一道防线。绿牛虽然不虚，可还不等他大展拳脚，就被红发足以覆盖全岛的霸王色给镇住了。未见其人先闻其声，绿牛居然就这样草率的跑了。比起之前放过的狠话，多少有点虎头蛇尾。当然也可以说红发的面子果实很到位，一个大将遇到一个满血四皇团确实倒霉，但绿牛也堪称是首次登场最没牌面的大将了。第一次出差就这样草草收场，所以就发现迄今为止大将们出差纯粹是出来玩的，技能没少放，该抓的一个没抓，点到为止即可。人情世故里子面子这一块是拿捏的恰到好处，该给的给，该放的放，类似万花丛中过，片叶不沾身的青棉之境。就感觉海贼王里最聪明最圆滑最会玩社会的应当就是机智的海军大将们啊。外号王路飞能准确记住哪些人的名字？路飞是出了名的脸盲加记不住别人名字，这俩加一块那就是灾难级别的记忆力。所以路飞通常都是用特征外号称呼见面次数不多的人，除了伙伴朋友亲人不算，路飞能记住哪些人的名字呢？一、阿龙，经典的不许弄哭我的航海士，破墙而入直接点名找阿龙，非常帅的一幕。アーロンってのはドイツだ。二、克洛克达尔，路飞和老沙看来也是真爱了，从阿拉巴斯坦之后到推进城也有一段时间了。可是在推进城和老沙再次邂逅，路飞不光是直接喊出了老沙的名字，在老沙从阴影里缓缓走出来的时候，路飞就隐约对上号是谁了。这跟罗宾不提波罗，路飞就想不起马尔科，完全不是一个级别的记忆力。看来路飞真的对老沙印象很深刻，毕竟当初也是能干掉路飞好几次的人。三、艾尼路，当时艾尼路击伤了索隆罗宾，让路飞非常生气，愤怒的路飞就找到了艾尼路，因此路飞的记忆力也就又被激发了出来。四、多弗朗明哥，在冰火岛的时候，路飞还未正式接触明哥，只是在顶上战争注意到过一下，所以最开始路飞称呼明哥为鸟男，之后路飞对明哥最常用的称呼就跟咱们一样，就是明哥。从路飞口中说出来还是蛮亲切的。后来再次一拳哄睡贝拉米，路飞愤怒地喊出了多弗朗明哥。五、凯多，路飞对凯老师还是非常尊师重道的，从来没有喊错过凯多的名字。从冰火岛开始，路飞耳边就没断过凯多的名字。当时罗说到凯多有500能力者的时候，路飞突然就不困了，还露出了非常可爱好奇的表情。六、凯撒，在蛋糕岛路飞被击谈判的时候，路飞先是没用别人提醒就认出凯撒了，这相当不容易。众所周知，路飞当初连索隆山治都能认错，这里他居然认出了乔装后的凯撒。更单纯的乔巴还在懵逼的问凯撒在哪儿，只不过路飞也好骗，凯撒说自己叫瓦斯蒂诺，路飞就改口认错人了。七、卡里布，并不是所有跟路飞做过敌人伤害过路飞伙伴的人，路飞都记得他的名字，比如陆琪，直到现在路飞还叫他养鸽子的。不过卡里布和路飞的交情并不深，路飞在和之国竟然可以脱口而出卡里布的名字。八、贝拉米，
路飞和贝拉米2年未见，在德岛的时候，路飞也能对上号。虽然一开始也是叫错了名字，管他叫马洛。贝拉米纠正之后，后来路飞就再也没叫错过。9. 基拉。在和之国之前，基拉和路飞并不熟，他们只是在2年前香波地群岛有过一面之缘，没说过话。可是在和之国，基拉都变成那样了，基德只是喊了一声基拉，路飞秒认，还能对上号。此刻马尔科真的是哭晕了。除了这些，另外熟人里面也想说2个比较好玩的，一个是波克穆斯。见过猫腹蛇老大后，路飞通常管波克穆斯叫波克腹蛇或者乌龟腹蛇。但是到路飞打完卡2后，波克穆斯精心伪装后来救路飞出去，自称是迷之穆斯的时候，路飞在这种情况下居然能认出来了，还叫对了名字。还有就是汉库克，路飞刚开始管女帝叫汉默克或者是汉毛克，后来就再也没叫错过。总之，路飞对不太熟的人未必记不住他的名字，对熟人呢反而未必能记得住他的名字。这种脑回路是不是迷惑又可爱呢？草帽一伙每个人非常爱惜的东西，在冒险路上，草帽一伙会有让他们视为珍宝的东西，精心保养必不可少，而这些东西往往也有让他们爱惜的理由。乔巴除了爱惜希鲁鲁克送他的帽子，还有就是狙击王的签名。海上列车上，乔巴跟狙击王要的这一段虽然非常搞笑，但是乔巴却一直把这份签名视为珍宝，在他心目中，狙击王就是英雄偶像般的存在。大家搬到桑尼号上后，这个签名就挂在了乔巴诊室的墙上，很久之后还在呢。原来乔巴一直收藏着。不管路飞有没有认出狙击王，反正乔巴肯定是没认出来。索隆和他的佩刀，在很多场景中都可以看到索隆在用类似白色棒棒糖的东西打粉棒在保养爱刀，其中河道一文字代表古伊娜，还有2次声泪俱下的誓言，必然是重中之重。当然其他的佩刀索隆也一样珍惜，在鬼岛3代鬼彻快要掉下去的时候，索隆甚至舍身救刀，也多谢被靳老师把索隆连人带刀给踢上来了。血走虽然在战斗中被秀掉了，不过索隆还郑重的给刀搞了一个葬礼。在鹰眼那里，索隆学会了更能爱惜佩刀的办法，缠绕武装色淬炼黑刀，所以索隆之后再出现血走的那种情况概率就不大了。山治的双手，作为一个厨子，山治不止一次表示双手就是厨师的生命，所以打架也从来不会用手打架。在哲普老板那里学到了终身受用的踢技。在蛋糕岛，吉尔玛为了控制山治，不仅用海上餐厅作为威胁，还给山治戴上了爆炸手环，死死拿捏住了山治。不过雷九还是足够理解和了解山治的，已经事先把爆炸手环给换成了假的。还有就是食物，爱惜食物也是山治的厨师精神之一。除了能把边角料做成顶级美食，在吉尔玛浪费食物的时候，就可见山治对食物的珍视。布鲁克和他的骨头，在恐怖3人帆船的时候，被抢走影子的布鲁克很怕见到光，不然就会灰飞烟灭。虽然说只剩灵魂的话，布鲁克应该也不会消失，但却会永远失去自己的身体。所以布鲁克平时非常注重保养骨头，牛奶是布鲁克必不可少的饮品，喝完之后就感觉满血复活了。而且牛奶在海贼世界里有奇效，非常适合路飞和布鲁克这种牙齿经常被打掉或者骨头经常损耗的人。乌索普爱惜梅利号，大家都很重视梅利号，不过也许只有乌索普还有另一层感情，那就是代表故乡和可雅。开着梅利号回到希罗布村是乌索普最希望的结局，所以一路上乌索普一直对梅利号修修补补。在修船这方面，乌索普并不是很专业，但他也尽力了，足够看得出乌索普非常爱惜梅利号。娜美和他的橘子树，代表贝尔梅尔的橘子树被娜美带到了船上后，娜美一直好好照料。当然这里面也有山治的一份功劳，因为山治是橘子园的保镖。从司法岛回来，娜美一直蔫蔫的，因为她的树不见了。之后物归原主后，娜美瞬间就高兴起来，过去直接紧紧抱住，这脸变得可真快。弗兰奇除了爱惜自己那仅有的一条裤衩子，还爱惜桑尼号。虽然相比乌索普，弗兰奇对船表现的好像并不是那么担心，这也恰恰是弗兰奇无比相信桑尼号的体现，相信它是可以征服伟大航路的梦之船。弗兰奇的爱惜更在于平时闲暇时间大家出去玩的时候，弗兰奇却经常留在船上给船更换能源或者检修一下。罗宾爱惜关于历史的一切，这应该是奥哈拉人的共同点，不惜生命也要保护历史的意志。罗宾每次看到遗迹或者历史正文的时候都很高兴，不光是轻轻触摸，痴迷的研究一番。在左屋那次，罗宾直接就是蹦蹦跳跳跑过去了，真的是很可爱了。慎平和愚人岛，在加入草帽团之前，慎平一直是把愚人岛放在第一位的。从泰格死后，慎平就渐渐的成为愚人岛的带头大哥，但他也清楚自己的力量有限，所以一直以来慎平都在为愚人岛的安危而奔波，直到将愚人岛的事情尘埃落定后，带着愚人岛的报恩正式加入草帽海贼团。路飞爱惜的自然就是草帽了，毕竟这顶草帽严格来说还不完全属于路飞的，还包含和红发的那个重要约定。在草帽破损后，心灵手巧的娜美会给路飞修补，修好后路飞就很高兴。所以草帽一伙平时爱惜的这些东西，不光是自己喜欢的，还总会有另外的意志，或是约定，或是寄托。那些年民歌的辛酸创业史，说起多弗朗明哥众多身份中，不仅是明面上的七武海，也是暗地里的 Joker。最重要的，他是个穿着豆豆鞋、紧身裤、披着粉红大衣的二道贩子。但是作为精明的商人，
漫漫经商路上的明哥却时常被坑、被抢、被白嫖，足以书写一部明哥的辛酸创业史。首先就是明哥稀里糊涂丢过3颗价值连城的恶魔果实。第一是明码标价50亿贝利的手术果实，等于5000万只乔巴。海军当年扔出来的报价比目前可爱多的赏金还要高，而明哥呢，深知手术果实对自己的重要性，大费周章想要拿到这颗果实。不料成功抢到手术果实的克拉松压根就不是他的人，一把给罗喂嘴里去了。克拉松是海军的人就算了，把罗抓住总行吧。结果明哥被机智的克拉松骗了，说罗已经跑了，克拉松卧底也实锤了，待会儿海军又得撵着自己追了。人财两空的明哥心态高低是崩溃了。除此之外，黄金果实，明哥在这件事情上那是更憋屈。本来黄金果实是堂吉诃德家族在拍卖行中最有牌面的东西，这价值不比手术果实差，但是对金钱有怨念也有执念的德索罗，光脚的不怕你穿豆豆鞋的，带着一帮人就把果实给抢了，同时也惹毛了多弗朗明哥。但是德索罗果实能力开发的也太好了，明哥的处事风格一向是懒得打就合作，喝杯茶坐一坐，说不定还能变成回头客。所以明哥也是原谅小帽心中留，和抢了自己东西的德索罗一直有合作。然后烧烧果实又是一个极品果实，明哥本意是想用烧烧果实将路飞引入陷阱，好展开计划。奈何不光是队友坑，也没想到一个叫萨博的精神小伙来捣乱，叮当五四一顿瞎折腾，路飞没困住，果实还被萨博白嫖了。仨恶魔果实啊，保底是150亿贝利，然后竟然以千奇百怪的方式全被白嫖了，求明哥的心理阴影面积。当然做生意亏了赚了那是常有的事儿，最怕的是身边有一帮图财害命的主。白富美 Baby Five 在外面一欠就是欠了9800万花呗，有一次一口气买了50家的报纸。哦，怪不得明哥这看报纸的习惯这么顽固，手下花钱老大买单，家里的报纸看不完。明哥走在刀尖上做生意，回头来还得给 Baby Five 还债，最后还跟人家老蔡跑了。再加上一帮坑逼队友，之前凯撒上头之后一刀误把莫奈的心脏给当成斯摩格的了，刺的那叫一个结实，老铁杀心了。蹲进去之后听到有船靠上来了，明哥心想这么有胆，看来是好兄弟凯多来了。结果杰克老哥这是明哥没救出来，还差点把自己给搭进去。纵观明哥的辛酸血泪史，仨恶魔果实打了3个水漂，还溅自己一身水，身边一堆人想谋财害命，外加数不尽的坑逼队友，难，实在是难。大河确定暂不上船，3船长重新出发，和之国篇正式收官。海贼王1057话第一波情报曝光，本话标题名为终幕，意味着和之国篇正式结束。本话中桃之助、警卫门、大河与草帽一伙告别，但最重要的信息莫过于看似铺垫了半个和之国篇的第10人大河最终没有上船，但其实大河上船的悬念还没有完全消失。大河表示自己会像玉田那样先周游和之国全国，然后再出海。之后路飞把海贼旗交给了桃之助、警卫门和大河他们，并说当他们想出海时他会再来找他们。纸面上大河上船的可能性还在，但在海贼王完结之前，路飞重返和之国的几率又有多少呢？此前路飞表示自己不需要冥王，所以之后冥王会不会被其他人启动或捡漏还是个未知数。路飞记得还有罗一伙准备离开和之国了，各自出发。正如此前他们分配的方向，路飞东南，基德正东，罗东北。本话最后桃之助正在考虑把路飞给的旗帜挂在哪里。以上就是1057话的第一波情报了，相关细节会持续泄露。以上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了，拜拜。雷九改变了三治4次命运。在文斯莫克这个崇尚战争的改造人家族里，三治因为富有情感，加上童年时普通的身体，也让他当初遭到了家族的欺凌，被视为失败品。但幸运的是，他身边有一个好姐姐。雷九也有情感，但平时为了不被家族冷落，只能跟着弟弟们一起尴尬的附和陪笑，但是之后都会偷偷的给三治包扎伤口。在三治被死亡并囚禁起来后，吉尔玛征战东海时，雷九终于不忍心看到善良有梦的三治一辈子都生活在铁笼和头盔之下，郁郁而死。雷九将牢笼搬开，放三治出逃。在岸边，雷九告诉三治，你一定会遇到真正善良温柔的人，并让他逃到了奥比特号客船上。雷九的一推也把三治推向了自由，推向了梦想，推向了重生。快跑，别回头，这是三治童年时期听到的姐姐的最后一句话。之后三治遇到了哲普老板，遇到了巴拉蒂的兄弟们，遇到了路飞，遇到了伙伴们，他的善良本性得以一直存续。多年之后，三治回到了吉尔玛，雷九非常困惑，当初那个拼了命才逃出去的弟弟，怎么又甘愿回到了这个噩梦般的地方？只要狠下心，不去管东海的事情不就行了？不过机智的雷九心里也能猜个大概。还有路飞不顾危险来接三治回去，靠不撑死不罢休的毅力，打败将星克利架，冲出诱惑森林，就算被三治踢得鼻青脸肿也不走。后来突破层层阻碍，只想告知三治大妈茶话会上的阴谋，即便饿死也要回去等三治。这些事情雷九都看在眼里，而三治时隔那么多年，还是那个心存善念的三治。在兄弟们都在对三治冷嘲热讽的时候，雷九却很满意。正因为三治如他所愿，始终保持着原有的情感，可以感觉到雷九心里是很高兴的。
为了不让伙伴和泽普老板卷入这场纷争，三治不惜赶走路飞，并和大妈达成了自我牺牲的协议。但后来无意间听到了布林讲出大妈的无情阴谋后，被欺骗的三治痛苦、纠结、迷茫、无助。这个时候，又是姐姐雷九给了三治信心。雷九早就认可了草帽一伙，他认为那里才是三治的归宿，与其在这里左右为难、坐以待毙，不如跟伙伴们并肩作战，争取一线生机，不要让对你温柔以待的人们寒了心。雷九告知了三治为何和兄弟们不一样的真相：你是母亲拼了命才守护住的带着情感出生的孩子，所以三治你才如此温柔善良。这就是你啊，三治。此后，三治终于回过神来，雷九让三治坚定并跟随了自己的本心。三治在路飞面前说出了心里话，他真的很想回到桑尼号上。后来佳治也看清了大妈的嘴脸，所以佳治用泽普威胁三治结婚这事儿也就不了了之了。之前所有的矛盾都迎刃而解了。路飞和卡尔在净世界里的对决结束后，三治在可可岛成功接到了路飞，但面对大妈子女的层层围堵，三治很难招架。此时杰尔玛的援军到了，虽然三治的几个兄弟没有感情，但谁是亲人谁是敌人，他们不比谁傻，何况他们也被大妈骗了。在层层接力中，雷九最后帮三治路飞回到桑尼号上，在将三治路飞送出包围圈的时候，雷九像13年前那样推了三治一把。不同的是，这一次雷九是把三治推向了伙伴们，推向了三治本该属于的地方。雷九这一次是带着笑容，没有顾虑的跟三治告别的，因为他知道三治跟着这么一伙人一定会好好的。这一段是动画组加的戏，虽然动画组加戏往往是吐槽大于赞誉，但这一段感觉加得很好，既没有破坏原本的意思，也非常的温馨。除了这些，雷九的救命之恩应该还要算上万国开始的那一次，雷九出嘴相助，将濒死的路飞救活。表面上雷九只是想饱餐一顿，不过想必雷九也想看一看草帽一伙究竟是群什么样的人。而这不仅改变了三治的命运，更改变了整个草帽团的命运和后面事态的发展。万国突围战之后，迷志和永志这俩挨个挨过三治一脚的倒霉兄弟，又被大妈活捉，被囚禁在蒙多尔的书本里当标本，然后又挨个让来给老公报仇的布林给了一拳。加治、一治、雷九则是暂时平安无事。三治虽然嘴上痛恨自己的家族，但当时他依然不肯让文斯莫克葬身万国。三治是该做了断的时候就做了断，这个不会变，但他也不会因为童年的经历而作践自己一辈子。是非分明的气度，这是泽普教的。三治只是不想让泽普老板失望。还有一个重要原因，三治担心的是姐姐雷九。杰尔玛之所以没有灭亡，加治除了要感谢路飞，他嘴里那个不成器的三治，最后倒成了杰尔玛的恩人。当然，三治也不屑于加治对他能有任何的改观，但有一点却可以有目共睹：被家族蔑视为失败品的三治，他和雷九无疑才是最成功的两个人。草帽海贼团的各种三人组，在草帽团这个集体中，根据实力或者性格的相投，时常会出现一些小团体，都为三人组居多。第一，主力三人组，路飞、索隆、三治，现在还要加上慎平。大和如果上传，那就是5大主力了。3大主力则是较早形成了一个最能打的组合，2年前几乎都是对位敌人的1、2、3号位，2年后的一段时间，这个组合不再固定化。不过鬼岛大战中再次证明了这个组合依然是草帽团中主力中的主力。索隆、三治对标雷利和贾巴，海贼王的左膀右臂，在战斗中就负责为船长开路，默契地挡下干扰到路飞的牛鬼蛇神，危难时刻也会挺身而出，甚至做好以命抵命的觉悟。3个人在战斗中也琢磨出了一些或是沙雕或是威力不俗的组合技能。弱小三人组，娜美、乌索普、乔巴。乌索普2年修炼归来，称自己从胆小组毕业了，然而很快就被罗宾吓傻，原形毕露。虽然胆小组早期承担了不少笑点，像什么空岛时期为了争甘福尔给的救命哨子，别人都是比谁更强，他们仨是比谁更弱更菜。恐怖3人帆船时期没有比他们仨更能跑的了。不过后来呢，胆小组说起四皇来一个比一个怂，打起四皇来一个比一个猛。娜美给过大妈雷霆一击，乔巴挡住大妈劈船的一剑，乌索普怼脸炮轰大妈。另外大妈几乎被草帽团给轮过一遍了，可以说是战绩提款机，实惨。在一路的冒险中，胆小组依旧没有脱离胆小的气质，但却成了战斗中最捉摸不定的 X 因素。欢乐三人组，路飞、乌索普、乔巴，每天乐乐呵呵，嘻嘻哈哈，打打闹闹，从来少不了他们3个。即使有了矛盾，也不能掩盖这种气质。这个欢乐里面包括活跃气氛，像是看到弗兰奇又有什么稀奇古怪的变形后，他仨就会露出清一色的星星眼。其次，他们3个巨能吃，以前是靠路飞从厨房里偷出来吃的，大家一起分了。后来去的地方多了，干脆直接上岸就开吃。欢乐中也少不了沙雕，每天不追逐打闹，上房揭瓦就浑身难受。任何奇奇怪怪有趣的东西都能吸引到他们3个，因此路飞、乌索普带乔巴，2个大的带1个小的，哪里都少不了他们的身影。因为太吵被娜美教训一顿也是家常便饭。闺蜜3人组，娜美、罗宾、乌索普。众所周知，娜美、罗宾生活上同居同住，而娜美和乌索普主要是精神上的互相依偎。
遇到危险和惊吓时，两人恨不能合二为一，并且得了同一种稀奇古怪的病，一登岛就会死的病。乌索普给了好闺蜜天后棒，后面还一直帮忙改造。娜美对乌索普也不太避讳身体接触，2年重聚时直接将其拥入怀中。除了关系到位，乌索普早已心有所属，没有二心也是关键原因。乌索普也给罗宾发明了僵尸教化器，平时充当罗宾的忠实捧哏。每当罗宾一本正经说出恐怖语录时，乌索普就会接茬吐槽。乌索普在2个女生之间真是混得游刃有余。偷家3人组，山治、布鲁克、乌索普。草帽团在战斗中分工比较明确 ，solo 的 solo， 支援的支援，偷家的偷家。早期山治是当之无愧的偷家王，从小花园意外获得指针，到阿拉巴斯坦突入雨燕，空岛爬上方舟救下娜美，司法岛潜入海上列车救出乌索普、弗兰奇，最后时刻关闭正义之门，屡次化逆境为主动。后来乌索普接班，之所以他是萝莉杀手、绝境之王，正因为别人做不到的他可以做到，找到佩罗娜的真身将其击败，2次下晕砂糖等于破坏了明哥的统治根基。鬼岛上活捉保皇，用他将小玉的号令传达出去，其他伙伴只管前进，大神会将敌后搅得天翻地覆。还有布鲁克，蛋糕岛的 MVP， 绕过卡2敲碎修女的照片并不是件容易的事儿，但布鲁克让计划成功了。还有一个巨大的意外收获，3块历史正文布鲁克全部拓印成功。布鲁克偷家偷着偷着偷到大妈怀里去了，连人都给偷了，这属于是偷的最深入的一次。老年3人组，布鲁克、慎平、弗兰奇。在青春洋溢的草帽团里，这3个人的年龄加在一起172岁。3个人出名的时候，路飞那几个还都没出生。不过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跟着草帽团后，年龄也仅仅只是一个数字了。航海3人组，娜美、弗兰奇、慎平。从一开始，路飞索隆为如何进入伟大航路而头疼，到有了娜美可以乘风破浪。后来梅利号伤痕累累，无法继续航行，路飞、乌索普对此无能为力，到有了弗兰奇保驾护航。后来在万国海域面临被海啸吞噬的绝境，到慎平亲自掌舵，将桑尼号开得出神入化。到这里，草帽团集齐了优秀的航海士、船匠、舵手，能将这艘梦之船的性能发挥到极致。总之，草帽一伙各司其职外，小团体之间也能有默契的配合，可以适应各种战斗变化。未来完整体的草帽团将会是一个无懈可击的存在。白团和红团前后样貌对比。30年前，白胡子海贼团到了和之国，当时在白胡子身边的7个人里，不难认出有马尔科、比斯塔和乔兹。当时都是10几岁的年纪，现在看来那时的面孔还透着一些稚嫩，尤其是乔兹，当时他才12岁，站在最后一排，略显懵逼呆萌，好像还不知道自己进了个海贼团似的。留着黄色脏辫拿着流星锤的是7番队队长拉克约，后来也跟随白胡子来到马林凡多，在顶上战争和其他队长并肩作战。还有最让人意外的冰之魔女怀迪贝，因为顶上战争中她出场的时候看起来面容姣好，开着破冰船撞开了一段墙壁，没想到30年前和2年前，这几乎就是没什么变化。不愧是冰之魔女，不愧是冻龄姐姐。最边上的2个是白胡子麾下的2个船长安东雷和艾博伊塔，2个船长也参加了顶上战争，前后样貌变化不是很大。以及16番队队长以藏，30年前阴差阳错上了白胡子的船，就一直跟在白胡子身边。这些都算是白团的几个元老级别的存在。红发海贼团12年前在东海风车村短暂停留，10年过去，出现在顶上战争时的红团主要干部没有太大变动，但一些人的容貌变化都堪比整容。这个头戴印有红团标志帽子，戴着一双白手套和一副墨镜的大哥，曾经是这个样子的，那个时候还是一双黑手套。尽管面貌变化很大，但喜欢戴标志性帽子和手套的习惯却一直都在。这个额头有一道伤疤，扎了一个小辫子的老哥，当年属实也是个路人脸，那时最大的亮点就是缺了2颗牙，当然现在变得更霸气了，而且他是用右手把刀倒着扛，这个姿势不得不说是很牛批了。难道他和断臂前的红发一样也是个左撇子？这个戴墨镜长相粗犷的老哥，当年他明明相对比较瘦小，而且手臂上也是贴了个纹身贴吧，不过后来大哥不仅是在右边膀子上纹了个真的，好奇他这几年吃的什么能变这么高大。这个头上脸上有一道长长的疤痕，聪明绝顶的大哥，当年的他没有伤疤，同样也没有头发，不过从五官上也不难认出来。引人关注的是他身上趴了只猴子，跟猴子沾边的人属实都不好惹呀。还有贝克曼，他倒是没有太大变化，就是气质更像个狼面了，脸上多了个叉叉疤，红发和耶稣布显然是更成熟更帅了。变化最小的就是垃圾路了，除了变得更圆了，连护目镜衣服款式都没换，这个太好辨别了。不过作为最神秘实力最均衡的海贼团，毫无疑问他们每个人的实力都必定很强。山治2年前后在战斗中的作用。在战斗方面，山治的作战总是充满不确定性，人送外号骑兵小王子，不过根据敌人的不同，他解决敌人和被敌人解决的速度一样快。山治和路飞也有一个共同点，就是临到开战的时候人没了，不同的是路飞是莽没了，
而山治是去提前做下一步的事情了，也可能是被哪个女人给逮住了。2年前，山治往往只需要一记奇招就可以盘活全团。小花园误打误撞拿到了去沙国的永久指针，在阿拉巴斯坦梅斯特王子拯救团队于绝境之中，空岛爬上了艾尼路的方舟，掩护乌索普和娜美撤离，被雷击重伤，丝毫不慌，甚至还借了个火。在水之都潜入海上列车，解决了大半敌人。司法岛提前关闭正义之门，干扰了海军的追击。恐怖3维帆船上演了骑士救红颜、舍身护基友的戏码。战斗上，山治一般是对位3号位，不过有时候他会遭遇2个，比如阿拉巴斯坦三哥和小冯，司法岛卡利法和加布拉。当然卡利法这个纯属软肋，没办法。这个时期的山治在团战中的作用，不说能超越索隆，至少也是持平的。2年后，在鱼恩岛、冰火岛，山治和之前的自己比，迎来了一波小平庸。在鱼恩岛的过程中，山治秀了海刑部和月部，用恶魔蜂角烧铁锅光谱解决了一群杂鱼，和慎平一起打绵金剑，最终用恶魔蜂角地狱的回忆终结。其实鱼恩岛还好，毕竟篇章 BOSS 都很菜，战斗上大伙主要是展示2年修炼成果。到了冰火岛，山治的定位暂时变成了辅助，但实力和智商其实也是在线的。用见闻色在水下捞警卫们的身体，指挥 G5 躲避毒气瓦斯，期间和维尔哥交手，毕竟维尔哥本来就不弱。山治拖着一副被娜美玩坏的身体，能跟维尔哥打得有来有回，实在谈不上拉垮。到了德雷斯罗萨，山治和明哥交手，自然是敌不过。不过拖到了罗前来支援，解了守船组的燃眉之急，主要是在之前骑士道感化了维奥莱特，得知了明哥的计划。这里的山治存在感不高，但智商依然在线。他猜到了罗和明哥有隐瞒的恩怨和私仇，之后山治的定位变成了特别行动小队，和守船组带着凯撒先行前往左屋，在左屋安抚了被杰克扫荡的毛皮族。山治的厨艺、娜美的母性、乔巴的医术、布鲁克的音乐、凯撒的解毒，正好都派得上用场，也算是给后来路飞他们直接融入这里做好了人情铺垫。然后是蛋糕岛，山治的经历和情感是更主要的部分。如果能理解山治的初衷和内心世界，那万国篇就是对他本性温柔的最好诠释。山治不仅仅是做了一个蛋糕那么简单，期间他彻底征服了布林，布林在之后发挥了很重要的作用，帮忙做出了最好的巧克力，靠蛋糕引走了大妈这个根本解决不掉的对手，并帮助山治去接路飞。在战斗上打不还手的路飞，说实在的，出穗都用了，确实打得太狠了。后来一脚踢歪永志和尼治的脸，一时分心而被加治击飞，一脚踢残波宾，一脚踢飞雷赞，这俩1亿左右水平的对手，普通攻击挡住大幅的巨大魔人等等，都是那种没有结果的交手，不惊艳但也没有那么不堪。至于说山治赶走路飞，因为泽普老板和伙伴们，山治两头无法兼顾，他和当时罗宾的想法一样的，他赶走路飞也是出于不想各种牵连伙伴们，并且都被 CP9 和大妈的虚假许诺给骗了，只是在大伙都平安无事的状态下，这个想法太过于自我牺牲了，他们的这个想法都没有成功，当然也不会成功。在鬼岛，山治求助罗宾，这两个经历相似的人如释重负般的和自己的内心和解了，更重要的是彼此理解并践行了伙伴的意义。所以山治看似丢人的举动，罗宾嘲讽黑色玛利亚，你不需要懂的意义就在这里。到了和之国，山治起起伏伏的状态终于是给了一个交代，山治以意想不到的力度和速度击败大看板奎因，他依然是路飞身边的左膀右臂。山治潜入到晋的身边救下桃之助，他依然是那个出其不意的骑兵。山治被黑色玛利亚拿捏，他依然是那个速战速决的小黄人。山治误以为自己打伤了女士而懊恼，还帮女士找到了那只和自己童年时相似的宠物鼠，他依然是那个温柔骑士。此外，山治因为觉醒了血统因子力量，也有了更强大的魔神风角，战斗上他的情感能更加的杀伐果断，但终究不会失去感情。山治最终变成了最完美的山治，他这一路上的变化就像他的感情和经历一样，同样丰富和精彩。水之都的纯情硬汉巴里，在海贼王中有很多人的登场机会并不多，但他们有些人在自己的职位上或力所能及的范围内散发着自己的光辉。正如罗杰跟佩德罗说的那句话，每个人都有属于自己的出场机会。在海上列车正式通车的那一天，岸边上有一个12岁的少年，也被冒烟汤姆号深深的打动，于是他立志要成为一名出色的船匠。长大后，他进入卡雷拉公司，在师傅冰山的培养下，巴里成为了一名独当一面的船匠，并担任起1号船务工头。当时他和路奇、卡库、鲁鲁、戴鲁斯通并称为水之都5大工头。即便他少年时有着以上的励志经历，但他初登场时并不是啥伟光正的形象。巴里酷爱赌博，在草帽一伙的钱被弗兰奇家族抢走时，他正在被人家追债，情急之下抢走了弗兰奇家族的布鲁。在得知身前2个箱子里全是钱后，巴里一度想要占为己有，结果被路奇给逮了回来。物归原主后，还想着跟路飞索要1成的辛苦费。巴里平时叼着雪茄，大大咧咧的气质有些像斯摩格，但他有些性格上倒是和斯摩格截然不同。他十分保守，对女士穿着暴露这一点反应极大。巴里红着脸吐槽最多的就是卡利法和娜美，结果被方块姐妹调侃为害羞男。
巴里之前因为怀疑路飞是击伤冰山社长的背后真凶，和路飞有过一些矛盾，但当真凶出现时，当时正巧一时冲动，想找到罗宾的路飞一头攮了进来。巴里明白了事情的原委，此时路飞和巴里也冰释前嫌。巴里虽然欠了一屁股债，也没有多么惊为天人的实力，但他死也要保护冰山社长的信念，路飞能感同身受，也激发了路飞的斗志。两人为了各自的目的嗷嗷一顿喊，努力想挣脱枷锁。之后当巴里看到真凶就是和自己朝夕相处5年的伙伴时，他很震惊，但更多的是不敢相信。可陆琪并不将巴里当作伙伴。 CP9 打飞路飞索隆后，将冰山和巴里绑在一起，并在总部纵火，后被乔巴救出。在所有人都对草帽一伙愤恨不已的时候，巴里出面让大家消除了误会，还让大家帮助草帽一伙去找当时刁钻的卡在墙缝和烟囱里的路飞和索隆。对于民众问起陆琪和卡库的下落，巴里淡然的一句：“陆琪和卡库有事回老家了，再也不回来了。”陆琪、卡库全然是为了任务，他们有专业的冷血素质。但在巴里心中，那5年的感情却是真实存在过的。既然事情已经发生，他也不忍摧毁大家心中的念想。不过，陆琪他们后来在飞夜里确实回了一趟故乡老家。巴里那话还真没毛病。那一次的水之诸神海啸来得异常迅猛，即使路飞、索隆及时被找到并各自挣脱出来，但依然跑不过海啸的追击。此时，巴里的超绳术起到了关键作用，他冒险跑到了断桥上，及时将草帽一伙牢牢拴住，将他们从海啸中拽了出来。而巴里并不是一个徒有蛮力的工头，也有足够的理智。他当时极力阻止草帽一伙就这么冲动地前往司法岛，是就这样一个驮着一个游过去，还是划着小船被海浪吞噬，这无异于去白白送死。可可罗婆婆也出面安抚路飞等人的情绪，并提供了火箭人。巴里和另外2个工头藏在了货箱里，一同前往。途中，巴里依靠曾经在这修轨道的经验，画出了司法岛地图，并制作了作战计划。当然，路飞从来不是按照计划办事的人。在司法岛作为掩护部队，巴里的绳子起到了很大作用，率领大家击败了2个巨人族守卫，并击垮了一道道防线和大门。在索隆等人正式登陆后，巴里用绳子将众人拽上了布鲁王，协助他们继续追赶路飞的步伐，并托付索隆，等见到陆琪他们的时候，请帮忙转达你们被解雇了。这句话沉稳霸气，又多少带一些倔强和较真的可爱。后来索隆打败了卡库，言而有信将这句话带给了卡库。卡库想起了巴里，却有了几分动容。话说回来，当时和索隆分开后，巴里和工头们留下来为草帽一伙断后。别看巴里被人家追债的时候跑得很狼狈，但在层层围堵中，巴里却以一敌多，毫不畏惧。他想和陆琪、卡库做个了断的信念，需要依托草帽一伙的力量去完成。不过巴里他也可以有自己的做法。屠魔令发动后，巴里机智地用自己的绳子绑了自己，和其他被绑的人待在了一起，等待机会逃脱。救下大家后，不巧的是，撤离途中遭到了海军军舰的围攻。巴里又用绳索在悬崖上给大伙创造了刁钻的落脚点。之后看到草帽一伙成功被美丽号接走后，巴里和其他人乘着海上列车赶回水之都。期间因为巴里救了大家，方块姐妹还开玩笑的专门戳他的软肋，故意调戏巴里这个纯情大哥。回到水之都后，冰山、弗兰奇、巴里、鲁鲁、戴鲁斯通这5个优秀的船将合力给草帽一伙打造了桑尼号。在草帽一伙离开水之都后没多久，巴里升职为卡雷拉公司副社长，从此追捕他的人变成了2拨人，一波依旧是债主，另一波是向他示爱的迷妹。2年后，海上列车2号冒烟冰号正式通车。当年那个看着海上列车呼啸而过的少年，此时已经可以看着自己亲手打造的海上列车飞驰于大海之上了。在2021年海贼王全球人气角色投票中，巴里以13344票位列第69名，甚至力压塞尼尔、卡文迪许等后来登场一些给人留下深刻印象的人。而巴里在主线剧情中仅仅也只在司法岛篇登场，所以在海贼王如此宏大的篇幅里，巴里或许只是一个过客，但他依然可以在自己登场的机会中闪闪发光。当然，巴里这样的人还比比皆是。相比于怪物级别的人们，他们可能没有多么惊人的实力，多么惊天的故事，多么雄厚的背景，却因为某些小事儿带给了众人无法磨灭的印象。那些对恶魔果实能力没兴趣的强者，在海贼王中，有些人执意要靠恶魔果实的力量来变强，但还有些人明明有机会吃到好的果实，却知道成为大海强者都是只凭一身霸气。这个传统最明显的就是从罗杰团到红发团的一脉相承。当年27岁的红发冒着风险从世界政府手里劫持了橡胶果实，红发应该是知道橡胶果实的一些秘密的。不过众所周知，红发团的人都没有下口，这颗果实最后被路飞当成普通水果给吃了。从红发的警告上来看，看来他对吃恶魔果实这件事儿是很谨慎的，因为一旦吃了就是一辈子的旱鸭子。可是多年谨慎无人问，一句面子天下知，红发面子果实已然觉醒。不过正儿八经来说，果实对红发来说无所屌味，红发是唯一一个没有吃果实的四皇。然后就是巴基，巴基其实本来也不想吃恶魔果实的，据红发说，巴基是个游泳健将，而且巴基自己也想靠手里的恶魔果实和藏宝图来暴富。结果大家也都知道了，出了一点小小的意外，巴基成了果实能力者，
因为这件事儿，巴基直到如今也记恨红发。还有就是雷利，作为王父，要说雷利没有机会吃极品果实，那是不可能的。但是九叔战阵的雷利，靠着霸气和剑术，一样可以拖住大将黄猿。何况雷利也是个游泳健将，直接游过无风带来找路飞。综合比较下，雷利吃果实的兴趣也没怎么有。除了罗杰团和红发团普遍无果实的风格，草帽团吃了果实的人就不说了，其他没吃果实的也有明确表示过不想吃的。比如弗兰奇就曾拒绝吃烧果实，不想一辈子不会游泳是一方面，主要是弗兰奇更想靠科技变强。山治比较特殊，他小时候看过果实图鉴嘛，明确表示对其他的恶魔果实一概没兴趣，但唯独对透明果实非常渴望，想干啥大家都知道。不过呢，后来山治梦想成真，有了战斗服，也进了女澡堂，看光了娜美罗宾，了结了他的心愿，怎么说也是无憾了。看得出来，索隆对恶魔果实也没啥兴趣，从小到大，索隆都是通过刻苦修炼、强化体魄来变强的，是一种努力的方向，也非常纯粹。空岛的时候，乌索普想用空背给索隆的刀改造一下，增加一些功能，索隆都不愿意。相比于恶魔果实能力，索隆当然对刀更感兴趣。慎平就不用说了，也不可能吃果实。草帽团主力的话，除了路飞、索隆、山治、慎平应该都不会吃了，毕竟他仨还得负责捞路飞呢。卡普和泽法也是崇尚靠体术霸气制霸的海军大佬，泽法甚至还吐槽黄猿太依赖果实能力了。海军弄到极品果实应该是不难的，赤犬年轻的时候看起来像是个剑士，后来就没见过他玩过什么刀刀剑剑。而卡普曾经遇到强敌的时候，是私下里把几座大山夷为平地，淬炼霸气铁拳，再去打赢对手。他的徒弟克比也是继承了这个理念，修炼体术霸气。悬赏35.9亿贝利的鹰眼，一把已成黑刀的无上大快刀叶在手，就知道他吃不吃恶魔果实也都行。鹰眼这种纯粹的剑豪，更不像是对恶魔果实能力感兴趣的人。像卡普、红发、雷利、鹰眼这种已经把霸气或者剑术练到顶尖的人，正常情况下应该都不会再吃恶魔果实了。吃下好的恶魔果实，确实会让人直接拥有强大的能力。不过百兽凯老师教育过路飞，单凭恶魔果实是不可能成为最强的。罗杰称霸大海靠的是什么？是霸气。感觉黑胡子没来鬼岛听听凯老师的课，真的亏大了。黑胡子如果只在掠夺果实的路上越走越远，最后应该会很惨的。崇尚果实还是霸气，本身没有强弱好坏之分。霸气虽然是必要的，不过果实能力和霸气可以互为上限。如果你身边有个专业捞尸队的话，两种都是顶级，岂不是更好？捧起巫神和巴基大神的神之巧合，在德雷斯罗萨竞技场，萨博最后成功拿到了烧果实，继承了艾斯的烧果实能力。兴奋的萨博上来就一招火拳，先练手，下面这一池水在高温之下蒸发殆尽，强大的破坏力直接把竞技场的地表给打穿了。而此前在竞技场的地下还发生了一件大事，就是乌索普吓晕了砂糖，使其果实 buff 消失，拯救了所有被砂糖变成玩具的人，因而乌索普也被人称为乌索普船长。海尔丁将乌索普高高举起，供众人追捧崇拜。如果这个时候再有点氛围烘托，那就更好了。正巧萨博在上面把地表给打穿了一个大洞，一股圣光从天而降，洒在了乌索普大神的身上。上苍显灵，这个男人难道就是上天派下来的使者？在场的所有人在这束奇迹之光下目瞪口呆，对神乌索普更是膜拜的五体投地。萨博的这一计只想试试威力的一拳，没想到将这里的膜拜仪式推向了最沸腾的时刻。此时的乌索普本来就被辣椒丸搞得不行了，又被这帮人折磨的命都快没了，因为连说话的力气都即将耗尽，口吐芬芳的话在圣光之下却被人误听成了让我来指引你们。大家更是无比激动，各种歪打正着的细节，乌索普大神被彻底捧上了神坛。神乌索普，船长乌索普，实至名归。当然各种神之巧合的事情在乌索普身上是常有的事儿，牛批成真之王可不是开玩笑的。神之巧合怎么能少了另一位大神巴基大神？当时路飞巴基一伙人从推进城越狱的时候，小冯冒充麦哲伦独自留下，打开了正义之门，帮助路飞他们前往海军本部。可是海军本部和推进城还有司法岛各有一扇正义之门，路飞他们躲得了初一，躲不过15，无法通过海军本部这一侧的正义之门，这就等于是被困在中间这条航道上了，无法到达战场，这可怎么办？此时刚刚被人奉为救世主的巴基站在船头，装模作样的召唤幸运女神。神奇的是，一股圣光洒在巴基大神身上，海军本部这一侧的门居然开了。不光船上所有人都傻眼了，那边的元帅战国是更懵逼，巴基的小弟们纷纷跪在地上磕头跪拜天神使者巴基。同样懵逼的巴基也不知道究竟是谁开的门，其实是之前在推进城开招聘会的黑胡子一伙人也想来海军本部，手下的拉菲特就催眠了动力室的海军军官，并下达指令，只要看到海军的船就放行。碰巧路飞他们也是抢的海军军舰，先他们一步过来的。让拉菲特始料未及的是，居然顺便给路飞一伙人行了方便，而这个漏还被巴基大神成功捡到，直接让巴基的大神称号的含金量更足了一分。这两位大神之前从没有想到过自己会被奉为神，但天意如此，他们被赋予了最强霸王色运气，
是上帝选择了他们。草帽幼儿园的见习生盛平老大，盛平和路飞认识的时间也不算短了，不过中途盛平和大家在一起生活的时间很少。要论航海经验，连船长都当过的盛平那是没得说，但要说如何融入吵闹海贼团这个集体，那盛平可要好好见习见习了。毕竟这帮人10次操作至少得有9次能让盛平在震撼中刷新认知。盛平和路飞在推进城初次见面，路飞对他进行了一个简单的面试，两人虽然没有过多的言语，但却充满了默契。盛平外表严肃理性，但配上路飞若有所思的眼神后，顿时他俩之间弥漫起一股沙雕的气息。毕竟在路飞这里，再顽固的气质都具备可塑性。跟着路飞一起行动，那注定免不了要见到路飞身边各种奇奇怪怪的朋友，比如从不正经的小一万。何しとるんじゃ、急ぐぞ。みんなあんたのせいよ、ジンベエ。なんじゃと、わしの。そうよ、バナータがパパッとあいつらをやっつけ、エースボーイを取り戻していればこんなことに。そんな無茶な。还有宠夫狂魔女帝。ジンベエ、少しだけじゃと言うたであろう。结果搞得一个离差点单杀一员气乌海这种沙雕事件，居然发生在严肃的盛平老大身上。看来跟着路飞混了一段时间，成效显著。战后，盛平让路飞恢复了斗志和希望，并重返海军本部。但还不等盛平进一步去了解路飞，路飞就要开始为期2年的修炼了。阔别2年，下次见面就是在愚人岛了。在这里，盛平有了更了解路飞的机会，也是第一次和路飞的伙伴们见面。盛平稳住形象，打算给大家一个稳重亲和的第一印象。结果刚一见面就塌房了，他看到了藏身10年不曾外出的白星公主，居然被路飞给弄出来了。又看到多年未见的小八莫名其妙重伤出现在自己面前。从这件事上，除了知道盛平有时候太呆萌了，还知道了盛平老大的反射弧好像有点长，毕竟他也是第一次和这样一群人相处。进一步的了解，从适应路飞的思维开始，莽就完了的路飞和有条不紊的盛平发生了作战计划上的冲突。而且路飞直言不想当英雄，英雄要把肉分给别人，而海贼会拿他来开宴会，说白了就是路飞想吃肉，自由万岁。盛平极力稳住自己内心的懵逼，试图破解路飞的这脑回路。じゃあ、肉は壊せてやるから、言う通りにせえ。わかった。然后就是整不明白为什么索隆、山治动不动就开始卷起来。盛平不理解的说道：“他们到底在比什么？”而早已习以为常的罗宾解释道：“别介意，他们平时就这样。”打败霍迪后，盛平就当前局势跟路飞交流。然而盛平说着说着，从不按计划行事的路飞就只顾吃东西去了，气得盛平又开始不厌其烦地吐槽身为船长的路飞。对于船长这一概念，乔巴来了一个神补刀。再加上路飞、索隆一个吃得欢，一个睡得香，盛平终究是无奈了，跟其他人坦言：“你们真的好辛苦啊。”又分别了一段时间，盛平和大家又在蛋糕岛相见。在这里，区区4皇的盛平也正式宣布加入草帽海贼团。期间，在伙伴那里，盛平又学了一招。当时盛平不管如何狂扇逼斗，怒吼声左耳朵进右耳朵出，累得气喘吁吁，都无法叫醒路飞。而乌索普早在恐怖3维帆船的时候，就用一句“美女见豪带着肉来了”叫醒了路飞、索隆、山治。这一次，娜美站了出来，用类似的方法轻而易举的就叫醒了路飞。另外，还有布鲁克这种神奇的生物，且能将自己的头颅打开，淡定的掏出历史正文踏本。这一系列的操作也让盛平和加洛特尤为震撼。在鬼岛战争前夕，盛平及时回归，和大家一起并肩作战，但被路飞、索隆莽夫劝架、路痴找人的操作给整不会了，迎来了伙伴们的吐槽。不过一开始，盛平放他们去的理由是索隆跟着去了。盛平似乎对索隆的外表和气质有足够的自信。得知真相后，盛平恍然大悟，原来那种气质和起名天赋都是用方向感换的呀。而且据某资深盟友的真实经历，把路飞和索隆放在一起，那俩人是不闯祸浑身难受。平时盛平和罗宾的互动比较多一点，当罗宾在其面前展示暗杀手段的时候，盛平直呼这个女人好可怕。对罗宾那种反差的性格，盛平也已经领略一二了。草帽团内部平时互相吐槽已经是家常便饭，而盛平也慢慢上道了，经常在背后充当捧哏。性格上他也逐渐被草帽团给解放了天性，所以盛平老大正经的时候很正经，但从一路的性格变化上来看，他终究也被草帽团给同化了。你一个海贼不想要财宝，那你想要什么呀？一个静静坐在船边上的年轻人被这么问道。这个年轻人说出了一个再普通不过的词：家人。守在堆积的财宝旁的人呢，纷纷捧腹大笑，嘲笑这个人的无知。这些人或许在想，在这片弱肉强食的广袤大海上，又能有几个人有如此可笑的理想呢？
而这个年轻人又有什么实力能支撑这个不切实际的梦想？甲板上充斥着嘲笑声，但年轻人若有所思，只是笑而不语。他出生于伟大航路的一座岛屿，因为是贫穷之地，交不起天上金，而成为不法之岛。海贼和人贩子常年霸道横行，越来越多的小孩成为孤儿，小白也是其中之一。童年的小白虽然成了这帮孤儿的领头人，但他的志向远不止于此。尚且年幼的小白选择独自出海，在大海上颠沛流离了多年，但他凭借出众的实力，一步步向自己坚守的梦想进发。后来加入了当时大海上最强大的海贼团——洛克斯海贼团。在这里，他的名气逐渐闻名于大海，又因为弦月状向上弯的白色胡子，因此被人称作白胡子。但是不管是海贼团内的氛围，还是船长洛克斯的意志，都不是白胡子所追求的。在神之谷一战后，洛克斯海贼团被罗杰和卡普联手击败，昔日最强的海贼团就此解散。这片大海上迎来了群雄割据的时代，而白胡子却不再颠沛流离，因为他的身边不断有了马尔科、乔斯、比斯塔等陪伴自己的家人。当年那个看似笑话的理想，正在一步步变成现实。凭借强大的实力和团队，白胡子从与罗杰、金狮子割据的时代一路走来，后又成为新世界四皇公认的最强男人。所以四大海域的人皆知白胡子对海军的威胁有多大，也知道白胡子比怪物还可怕，更知道他是继罗杰之后最有可能找到 One Piece 成为海贼王的那个人。这个被人称之为比怪物还可怕的人，却很少有人知道他为什么要收留被这个世界所嫌弃的人，为什么将船员视为家人和儿子，为什么被船员亲切地称之为老爹。白胡子从小就是落魄潦倒的孤儿，在洛克斯船上也目睹过太多同伴相残的事情，因此教会儿子们仁义至上这个道理是他这个当老爹的终身信条。不能伤害同伴也是船上的铁律。面对来教自己做事的红发，白胡子根本不屑一顾。在别人看来，白胡子不去追回艾斯，不接纳别人的建议，这种做法虽有些放任，但两面为难的白胡子或许更多的是对儿子的尊重和无奈，但是他能做的就是拼上自己的这条命，给儿子们上最后一课。即便是再深的仇恨，再肆意的叛逆，再落魄的窘境，即便是莫比迪克号毁了，这个怀抱永远是可以包容一切的家。在救出艾斯后，白胡子下达了最后的船长命令：おめえらと俺はここで別れる。全員必ず生きて無事新世界へ帰還しろ。艾斯放出岩上纲，在一片火墙中跪谢白胡子，不禁让人想到当年也是在火墙之下，艾斯第一次遇到白胡子，真是一段漫长的旅程啊。传奇一生的白胡子，即便是战死也傲然挺立。马林凡多一战总计承受刀伤267处，子弹152发，炮弹46枚。随着大衣渐渐褪去，白胡子征战一生，后背没有留下任何逃亡之耻。他是一个时代，也是永恒的传奇。当赤犬侮辱白胡子是一个时代的失败者时，他或许不知，早在20多年前，白胡子就可以在那棵樱花树下知晓关于大秘宝的任何事情。但是白胡子婉拒了，直到最后，他挂念的依旧是他这一生都心之所向、心之所属的家人。常回家看看的蒙奇弟卡普。卡普老头刚登场的时候，作为蒙奇家族走到哪儿都能睡的基因携带者，睡着的老爷子被蒙卡大佐一斧头砍翻在地，因而也就有了刀神约瑟夫、剑圣强尼、辅皇蒙卡、四皇猎人西格以及近海之王东海五皇的梗。但是梗归梗，卡普挨了这一斧子，除了放了点血，确实屁事儿没有。卡普何许人也？跟战国、泽法、赫同期的老海军。从泽法的经历来看，他们这帮人都是身经百战，从死人堆里爬出来的佼佼者。作为海军英雄，战功卓著不说，他本人只要一出手，对于海军士气的提升，那是比啦啦队还立竿见影。卡普的英雄称号呢，出自38年前神之谷一役。当年海上最强大的洛克斯海贼团可谓是全明星阵容，除了洛克斯，还有白胡子、金狮子、凯多、大妈都在其中。而这4个人后来也都成了顶尖强者。当然那时候凯多还只是个实习生，再加上船上风气不好，窝里斗，白胡子更是对此嗤之以鼻，几个人根本玩不到一起去。虽说是难逢敌手，但是如同一盘散沙，最终在袭击了天龙人的船队后，被卡普联手罗杰击败于神之峡谷，直接散伙。而卡普也被授予了海军英雄的称号，这可谓是海军中最高的荣誉。但是性格耿直的卡普却一直拒绝升任大将，因为大将得对天龙人负责，天龙人被锤了，热茶都顾不上喝一口，就得去演啊，不是去处理。卡普内心是很抵触天龙人，不想给天龙人擦屁股，但是面上咱也得过得去，中将那不一样抓海贼吗？让天龙人说也说不出来啥。虽然不想管天龙人，但是当年卡普最喜欢管的人是罗杰，卡普是多次把罗杰追到绝境的人，追着追着，这还追成了战友了。因为神之谷的交情，后来卡普在罗杰自首后收养了罗杰的儿子艾斯，这辈分罗杰表示，我把你当兄弟，你居然让我儿子叫你爷爷。此时一旁的白胡子也懵逼了，
可以看出卡普这个人是有着人性光辉和理性思考的。孩子毕竟是无辜的嘛，道义上来说，并不是一个人跟海军对着干就得诛九族。要这样的话，光卡普这个海军英雄就得死好几次了。因为万万没想到呀，全家老小长大之后全是跟海军对着干的。其实卡普也真是怀疑人生。关于卡普的战力问题，卡普和战国打金狮子没说打了3天3夜，而且可以看到海军本部也没有毁半个，毁的只是周边的小城镇，和顶上战争完全不是一个量级的，肯定是没有打多久就结束了。还有就是打青椒，虽然卡普之前确实拿青椒很头疼，后来用8座大山练手，有备而来之后，两人霸气互刚，卡普一套接化发，快速结束战斗，青椒大意了没有闪，尖锥脑袋给锤瘪了。现在的卡普战力即便不是天花板，那也是天花板上的吊灯或者风扇，所以不是东海弱。卡普也说了，东海那是和平的象征，言下之意就是东海不是弱，而是卡普常回家。